哦，姐，你的鼻子有2个孔，感冒时的你还挂着鼻涕牛牛。姐，哎呀，怎么看起来这么傻呀？说完喽，现在说完喽，说完了，说的都没有样子了。呀，抠，哎呦，抠好可爱，哎，抠好可爱，好可爱哟，好可爱哟，姐，好可爱哟，怎么会有这么，哎呦妈，怎么会有这么可爱的小猫咪呀？红台猫架。对的，妈妈和外婆回家了。小姐，小鼻子在那里闻什么东西？哦呦呦呦！哎，你们看得清楚不清楚啊？感觉这个家的灯光是不是看小卷看起来清楚一点？我看看我现在是一个什么清晰度？现在是720，我给你们开一个1080。1080是不是就清楚？嘿，清楚的，看到小眼的鼻涕了，耶！看小眼的鼻屎了，耶！耶！哎呀，好可爱哟！能看到它的毛毛吗？好近呀，小姐！哎呦，是佳佳呢，妈妈摸摸佳佳呢。谢谢姨姨们的灯牌，想让小姐能点点我们的这个左上角，点点我们这个小星星，点点可以加入我们的粉丝团。毛毛虫，啊，眼睛好大呀，宝宝眼睛好大呀。你开空调了吗？啊。呵呵。它本来就是狸花猫啊，嘴巴肯定是尖的呀。小小的鸡卷，下面一句是什么呀？在妈妈的心头欢迎。没有这首歌，是我自己自创的。有，我在我们视频里哪个？好像在我的视频里。小小的鸡卷，在妈妈的心头欢迎。我只能找这个出处。没有出处，是我瞎编的。我说咱们的出处。哦。婚姻给来了，婚姻给。有，婚给。怎么那么生气呀？怎么那么生气呢？哟，好可怜哦，好可怜哦。小姐，小黑，小黑，我的小黑黑的。小黑向东流呀，天上的小卷的插北斗啊，插北斗，小孩晕倒了，插北斗，说走咱就走啊，你有我有卷也有啊，在看什么啊？切，能听到声音，耳朵飞飞。看这边，小小的鸡卷，在妈妈的心头，欢迎。看呢，姨们可以去帮小憨打 call。谢谢宝宝的好，哎，谢谢姨们小礼物哦。对，那位小柯，跟大家那位小柯。新来的小妹儿卷要哈他，
暂时，因为它要单独的吃幼猫粮，所以把它自己放在一个房间，要不然它的猫粮就会被小汉吃掉，然后它就会吃大猫的猫粮。今天就前段时间亚宠展寄了好多的那个超级多，我不知道为什么这次寄了超级多的东西。然后今天还有里面有养狗的东西，也有猫猫的东西。然后今天就叫我的朋友，就家里养狗的朋友来我家，拿了很多小狗的东西走。哎，声音是不是有点哑了？没事，好像是我今天早上就觉得有点不太对劲了。臭鼻屎好馋，你们看转讲你，他今天怎么突然喜欢？哎，你说他今天为什么突然喜欢趴这个沙发？哦，这样，你看这个可以作为支架，我把这个这样搬过来，然后再把这个这样放倒，然后再把这个里面腾一个位置出来，再把手机放进去。哎，呀，磁悬浮猎卷，你看，磁悬浮猎卷，这样就可以，对吧？这个灯没什么用，啊。哎，你开的哪个灯？呀，总之多开点灯呗。多开点灯，它从我一会儿就变大了。瞳孔。但还好在我们家是无影灯。哟，我跟你们说，你们要想家里小猫咪眼睛在晚上拍起来大大的，就可以去搞无影灯，装无影灯。你要卷眼，好可爱，今天。好可爱呀！哎呀，怎么这么可爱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怎么这么可爱？年轻人搞偷袭。你好可爱哟！传说中的猫妖是啥呀？那好可爱。猫妖传、鸡卷传，我们可以拍个鸡卷传。哟，什么？云想衣你看，听裳，听讲话了。花相容，卷猪肚里有蛔虫。哎呦！妈妈，对，不是神机妙算，妈妈是神机又妙算，也可以，小卷是个大书虫。不是一口吸掉肚里虫。哎呦！迷失一手，张嘴就来。哎，干嘛去啊？你看呗，不让讲，不让，小姐说不让讲。呀，哎，消失哟，皱皱优卷，皱皱你，好皱皱的猫，就叫皱皱猫，好可爱啊，小姐，好做作呀。求求你，求求啥呀？求求了！考喊啊！刚刚看了好久的hin了，你们都没来。对，下面是对对猫，有人想看对对猫吗？我们看一下对对猫。我们知道对对猫。这呀，这呀，断。那小干嘛？干嘛，小姐？多谢实际上没有开悟，灰的鼻子已经好了。盾怎么了，盾？断。臭盾。断。卷跑了。来了，盾怎么不理人呢？盾。盾不理人。嗯。盾不理。